我们那一天刚好在聊刺青嘛，他吐就说把对方的刺青星座刺在是身上，要聊这个吗？对，因为就身上，对对对。然后来后来有去镭射，也没有没有，因为他那个不能镭射，涂掉不掉了，因为他九个嘛，九个到处九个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你也教太多个了。下面一题出题，我不是。不能没有你，只是喜欢有你。如果有天你离我而去，他不是原唱，我不会没了自己。是吗？cover的，嗯，这 cover， 他不是原唱。曾与你混淆，翻唱就对了。佳韵一下子就打出来。与你共存才有意义，所以不要浪费我的真心，因为那是最纯粹的。好，这首歌名有点长，有点长，好，慢慢写，慢慢写。好，只有你能写，你念出来好了。你扛，你扛了，因为扛。我把我的青春给你，这么长。我把我的青春给你，一起亮牌，来看一下。我把我的青春给你，我把，哇，哎呀！如果这边不是我们还是输啊？你们那边都空白嘞，他们两个，他们两个啊，我个人可以加一分啊，可以，对，这样就不会被淘汰嘛。哎，对耶，那赢了那就队伍第一名的直接就晋级了。有人会把青春给别人吗？有些人会啊，像那个青春给，观众青春给领导，那个是对笑脸的，对对对，对干喽。对呀对呀，我们那一天刚好在聊刺青嘛，他吐就说把对方的刺青星座刺在是身上，要聊这个吗？对，因为就身上，对，然后来后来有去镭射，也没有没有，因为他那个不能镭射，涂掉不掉了，因为他九个嘛，九个到处九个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你也教太多个了，几雷几雷了，几雷了，你看他几雷，那怎么判判日后怎么以后问到男朋友交代，他现在变蜘蛛人了，哦，把他改图，把他改掉，改图，改图，改图，改掉了，改图换面，盖起来，所以小朋友不用太冲动哦，真的，刺青前要好好想清楚，刺了之后就回不去，对，姐姐是过来人哦，但我还是会继续。刺下去啊，因为基本上那个时效性很快就过了，他可以，因为他现在身上没有刺青的部分越来越少了，只剩下一点点 ，OK， 回不去了，但是都有故事，都有故事，有故事了，好了，有故事，二比二哦，二比二，下面一题，请出题。一点点痛的感觉，加上一点我对你的思念，完了，承诺不算太遥远，哎呦，遥远只剩一瞬。但这首比较平均，它有年纪，但也没有那么。这个好熟哎。谎言让人太陶醉。一线全国少牌。这边有机会，有机会，加油！好，加油加油！三二。会选的，请亮答案。就那个。Show me， 不痛，不是不懂啊，不是不懂，张韶涵的平手，不痛平手，我要扎一个平手就没事，没事，哇，因为会唱吗？漂亮，会，没有在，加油。我不想不愿不去承认我的执着，啊，不知不觉无法忍住眼泪不流，只是爱伤害了彼此的自由，你不看不听不说，为什么要离开？这是平手，你们还要就答对。